我们就把每个人平常睡觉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或者一定要摆一个什么样的姿势。雪芙，你先试睡一下嘛，你平时睡觉怎么睡？我们好想看哦。雪芙，你睡觉穿成这样是吧？鞋子也不脱的哈。她就是那种起来就是公主的那种人。哇！当雪芙睡着的时候，来7个人把她吻醒。哎，这里只有金志文比较适合。小矮人。雪芙，你平常是这样睡吗？我平常会这样子睡，我很喜欢握着手。哇，坤楚，我要抓着手睡觉。一定是自己的吗？小文，你平常睡觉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我的睡姿是这样的，就躺在这里，然后手一定要在脑袋上面，对，然后要绑住栏杆。我的天哪！然后还有这种半侧趴式，啊，对，要压住半个心脏，差不多这样的。你家心脏长右边啊？心脏在左边吧？在这边，那就是这个。啊，对，心脏在这边。然后这样半侧趴，然后这起起来，哎。啊，腿一定得齐起来。我睡觉其实还有一个毛病，就是比如这是枕头，这2个枕头要这样放，它摆正。我一定要躺在中间，然后我还会给2个枕头命名，比如说它叫 Mary， 它叫 Isabella。张龙赵虎。王朝马汉。没有真实的，因为其实就是你很害怕，你希望那个空间把你裹起来，然后抓着这个枕头，我就睡着了。哦，哎，你们说的都是睡姿方面的，但是还有一种习惯，就是我睡觉喜欢裸睡。我觉得男生裸睡这件事情是不合理的。你听完我的会更想死，因为我是半裸睡。他说半裸睡很正常，穿裤衩。我说不是，我是下面半裸。那你更变态啊！没有，我觉得上面冷，但下面无所谓，因为都盖着的。他有可能是怕凉到肩，对，肩膀会冷，但是下面都盖着的。我跟你讲，我跟他真是睡过，我跟他2个人。你俩睡过？不是，我在他家聊天的时候，经常就是有的时候不回家了。我不知道你老婆有没有注意，她犯毛病很多人，她打呼，是因为还磨牙，然后喜欢动。他就过来就时不时就压着你，时不时就压着你。哦，所以我今天为你特别准备了一个夫妻套装。啊！这是什么？请戴上这个啊！这是什么？睡眠头盔嘛。半夜睡觉开车啊？比如说哈，夫妻2个人嘛，在家里睡觉，对不对哈？这套是送给嫂子的哈，哎，老公来躺下。等一下，我告诉你，刚才沈梦辰说好像一个送外卖的睡在旁边呢。没有了，你想想看啊。朱桢经常影响他老婆睡觉，对不对？那在睡之前呢，必须要2个人先沟通感情。聊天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把这个打开。哎呀，老公好久没回来了。多久啊？还有4年多了哈，儿子都2岁了。什么呀？4年多，孩子2岁。先聊家常，聊得差不多以后呢，准备睡的时候，对吧？哎呀，好了，老公差不多可以睡觉了。差不多睡了吧？差不多睡了。这个老规矩啊。老规矩。然后先把你这样盖上，对。还要理发？哎，这不是剪头发的吗？头盔戴上以后，对吧？这样就隔音了嘛，对不对？然后呢，哈啊，老公好，准备睡了哈。好。谁都不影响嘛，对不对？很干脆，很直接。还有什么？我每天晚上属于那种听音乐睡觉的人，好多人都是。对，最近物业给我打电话，就是因为3点当中，我邻居就举报我说我们家音乐太响了。你放的什么音乐啊？非常大声的古典夜乐。我觉得思达的这种音乐的这种助眠方式很对，但是现在更流行的一种是听相声。对，我也听相声，一定要听郭德纲。郭德纲的声音我一听着就迷糊。对。局长，像我来说的话，要5个小时在家准备睡前仪式。确实有一种那个生发仪啊，他睡着以后就不生了。没有，都没有。第一步，先在马桶上有可能刷朋友圈，这个都会。然后第2步，回到电脑前游戏社交，再到卫生间，也是个绝对很棒的地方。浴缸里面嘛，你就说浴缸嘛，就搓浴缸、擦浴缸。你擦浴缸？你们家的人是有多脏？没有，我说如果出差到外面去，你要擦浴缸嘛。最后一步，躺在床上听一听白噪声。天都亮了吧，头发也都长出来了。仪式完成就是5个小时，这是要把自己累睡吧？
其实朱桢这个我特别有感受，这个叫做报复性失眠。我们现在人工作太辛苦了，自己的时间被剥夺了，回到家以后报复性的，我一定要有一点时间给自己。对，就是放下很多面具。对对对，完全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对。其实现在很多地球上的一些个年轻的朋友啊，把熬夜当做一种生活状态。随着时间的推移，你会发现，哎，对你的这个损伤，明天的忧虑交给明天，否则我们要明天干什么？所以，交给明天啊，你就睡着了。到那个时间点，就把手机放到一边，然后你就安安静静的躺在床上，闭目养神，睡得着就睡着，睡不着你也不要给自己加很多负担。问一下来来，您是怎么看待我们刚才的这样的一个解决方案？手机的屏幕每一颗像素，它都是由 RGB 3原色组成的，也就是说你的手机，无论你看到是什么颜色，它都会带有一定的蓝色，因为每一颗像素背后都有蓝色。你的大脑一旦看到蓝色的频率的光，你就会觉得像是天要亮了，然后呢，大脑就不想再睡觉了。所以说，很多时候有人晚上起来去上厕所，回来了以后用手机看一下时间，然后手机屏幕一点亮，就感觉困意就没了，然后再想入睡的话就不太睡得着，即便睡着了也不是很深。所以建议大家睡觉前一定不要看手机。人类当中有一个非常罕见的疾病，这个病名字叫猝睡症。我遇到过这样的人。这病是非常罕见的一种遗传疾病。它有什么特征呢？就是这个人他是没法长期保持清醒的，他可以随时进入到非常舒适的睡眠的状态。但是反过来，我们如果想想这个疾病意味着什么呢？如果我们有一个办法把大脑当中控制这件事儿的这个信号人为的开关它，那你就可以让一个正常人也突然进入到一个非常舒适的睡眠中去了。想睡着的时候就睡着，想醒的时候就醒，保证每天都会有非常充足和美好的睡眠。我就补充这么一点，谢谢。啊，我觉得刚才补充的那一点特别让人向往啊。对，真的能够有一个方式，不是靠吃褪黑素，不是靠吃什么一些药物，安眠药，对，用一些什么样的方式，啪一下。他能够睡着了，而且进入到一个非常好的状态的话，我觉得这真的是所有地球人的一个福音。地球人普遍缺乏勇气。因为我们经常会听到很多身旁的地球人都会抱怨追不到自己心爱的人啊，或者是在工作的时候公司难出头啊，在各个场合都没有表现的机会，但实际情况往往是害怕表现自己或是表达爱意，总是没有胆量多跨出一步，所以地球人普遍缺乏勇气这件事情，我们必须要解决。谢谢。我们上海就相对来说比较偏含蓄，对对对，需要勇气这件事情对我们上海人来说还是挺重要的。是的吗？来，你来提，你来提。因为说到害怕这件事情啊，每个人害怕的点肯定是不一样的。有人害怕整理行李，有人害怕关灯睡觉，有人害怕揉一揉眼就错过了你。对不对？如果我掉入了海底，我觉得我要提一个相对来说它的智慧含量比较高，并且有高端解决方式的一个提案。那就是我希望能够把每个人的害怕说出来，跟别人的害怕 battle 比拼一下，看看到底谁害怕的更加奇怪、更加奇葩，是可以把害怕变成乐趣的。所以呢，我们这样的一个桌游叫奇葩杀。奇葩杀杀奇葩，杀奇葩，杀奇葩，奇葩杀杀奇葩，姜思达。我玩不了这个游戏的，真的，我会先死。来看一看这个火星桌游到底怎么玩。接下来啊，大家都把自己害怕的东西要写在这张卡片上面。你可以通过写的，也可以通过画的。而且你们可以想象一下，你最厉害的是什么点，然后我们大家摆到台面上，一起来比拼一下，谁的害怕的点最奇葩。